日前，美国海军惠特尼山号指挥舰进入了波罗的海水域。这次这艘美国的大型水面舰艇进入波罗的海，是为了参加从6月9日到21日举行的北约波罗的海行动2019海上联合军事演习。这次的海上联合军事演习将在德国、波兰、拉脱维亚、立陶宛、瑞典和丹麦附近海域进行。按照之前的协调，将有18个北约成员国和伙伴国参加这次军事演习。在这次的演习中，总共将动用12,000名军人、44艘军舰以及40多架飞机和直升机。这个演习是在北约框架下的登陆和防空联合演练，同时也将进行打击水面水下力量的演习。波罗的海历来都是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和俄罗斯交锋的一个重要区域。2018年，俄罗斯周围出现了超过3000多架次的外国军机，其中有一部分就是在于波罗的海附近进行抵近侦察的北约侦察机。俄罗斯在波罗的海有一块非常重要的区域，这就是加里宁格勒。该地区原来属于东普鲁士，俄罗斯后来获得了该区域的控制权。加里宁格勒实际上是一块飞地，与俄罗斯并没有实际的地理上的联络。在波罗的海沿岸的国家中，原来有多个属于苏联的加盟共和国，不过随着苏联的解体和华约的解散，这些国家先后加入了北约组织和欧盟，包括原来的波兰也是华约组织成员国，如今早就蜕变成了反俄急先锋。北约国家空军力量经常在波罗的海附近国家进行驻训活动，包括在爱沙尼亚和拉脱维亚等。由于加里宁格勒飞地的特性，俄罗斯来往该地区都会受到监视。前不久就有2架俄罗斯军机在芬兰湾遭到了西方国家战斗起飞的干扰。北约军队每年都会在波罗的海举行各种型别的军事演习。波罗的海行动是一个例行的海上联合军事演习。北约各国海军通过这次大规模的海上军事演习，可以向俄罗斯施加压力。每年的波罗的海行动海上联合军事演习也成为美俄交锋的一个方式。在2017年，以美国为首的北约组织进行了各种机型的海上编队飞行，俄罗斯第苏27战斗机直接插入了编队中，对其实施干扰。在苏联解体之后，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并没有减少对俄罗斯的遏制，而且随着北约的东扩，对俄罗斯是形成了更大的威胁。另外，北约还积极拉拢乌克兰。北约在克里米亚问题上对乌克兰提供了强有力的支援。如今，北约空军已经可以利用乌克兰的领空对俄罗斯进行抵近侦察活动。本文为新兴国际原创，转载请注明来源。这次超过12000人，33艘战舰，还有40架飞机在波罗的海的联合出动，就是向俄罗斯的一个警告。在作战装备和实力上，俄罗斯与北约组织有很大的差距。在北约组织中，最具有实力的就是美国。目前，美国海军就拥有11艘核动力航空母舰。除此之外，英国和法国都1艘航空母舰，而俄罗斯就只有1艘库兹涅佐夫号航空母舰。